闺女，起立，收腹，挺胸，抬头。干嘛呀？今天下午要见一个商务帅哥，你现在必须得包装。咋包装？拿着。 Later， 学咋样了，闺女？闺女，你先别学了，你都快成了，看有没有你白领的气质，多商务的帅哥都能拿下。哎呀，太像样了，闺女。但你现在有件更重要的事儿。啥事儿？把刚才学的全忘掉。没时间了，闺女，你现在赶紧换身衣服，记住4句话：优雅，少说话，少夹菜。没问题。少咧嘴笑。出发。Hello， 送你的见面礼，好帅呀！是的。这个你让我给你复旧。好呀。挺好。叔叔，怎么？好，上车。你这全程天幕还挺好看的，不过呢，我这个人比较注意防晒。不好意思。你好 ，baby。主驾你先说。关闭遮阳帘。搞定，遮阳帘关上了。这样就不用爬晒了。小韩，你这么做不累吗？不是你干啥呢你？你要是累的话就躺会儿，后排有脚蹬，所以能调节143度，半小时吧还能看个剧。这身坐还真挺舒服的。我这车啊是浩博 HT。哎，叔叔要是喜欢，现在正好在预售，起步价才22了。哎，你这包？我先了解了解，咱先吃饭去吧。好。到饭店了。不是你做梦还吃呢？坐好了。我吃饱了。你吃这么少啊？是，平时他饭量就小。啊，行，服务员买单，早点包你。你好。你这搞错了吧？这我都没点。这些这位女士刚才在后厨就已经吃完了，所以没上。你饿了。渣男，这么快就找到新女朋友了，无缝衔接是吧？我们已经分手了，你体面一点。他跟我长得这么像，忘不了我你就直说。你别以为他喜欢你啊，你不过是我的替代品。他是我初恋。初恋？我才是替代品？你摸得透？我是她表姐，表姐，我还要死，你们两个看。你是哪？别想错我，我可没答应跟你和好。哈，你想多了，我是怕在遇到的时候尴尬。李想同学，主驾你好。等饭到重复火锅店。你不会是跟踪我吧？哼，还有位置吗？我先来的。不好意思，我们只有一个位置了，二位认识的话可以拼个桌。认识。服务员点饭。请问大器单人餐。你能不能别总学别人？不，你咋这么自信呢？你好，你的餐齐了。小多少名字？还说不想跟我喝？哎，分手了胃口好，我自己吃俩。你就是嘴硬，永远都不会主动道歉。哪次不是我先道的歉？我这是受够了。服务员，打包。女主人上车了。完了，上班又迟到了。老板，不是我故意迟到，都是刚刚那个人他乱按电梯。壮汉，你是不是一个个傻子？见客户，见客户，你好好给我表现着。刘总，听说你平时特别喜欢喝茶，小韩会茶艺，让他给你展示一番。可以，这可以。换茶，慢点，别着急啊。我
我还有一个非常擅长的茶艺武术。这个不简单呀，这个。哎，对不起。不行，直接签合同。哎，可以拿合同啊。我们这茶艺一般，这茶泡的还不错。合作愉快，合作愉快。这下能下班了？看不见我，看不见我。哎，子涵啊！放下溜子。哎，这车还挺舒服。能不舒服吗？这可是我们熬夜加班给老板换的智解 iOS6，100万内性能超强，800伏的双碳化硅平台。你们老板挺不行。那可不，我们老板可是加班费都不给的铁公鸡，当然把钱花在刀刃上，20万出头就给自己一个豪车体验。能不懂吗？我们老板每天都显摆一遍，充电10分钟，上班开1周，还有一键 AI 代驾功能，开上路还能全方位 AI 统网辅助。它的一键贴边功能让我这种新手也能轻松停车，不用担心剐蹭。你看听得进吗？这件这边真不错。它还有一键寻迹、一键脱困，也都非常实用。刘总再见。喂，老板，我能不能直接回家，明天再给您还车呀？可以。真的吗？下班不打卡，不看包。哦。滚！聊狗了，好吗？这个没事。这人可真没戏。闺女，明白，看着我吧，不让他出去喝酒。小娘儿，华一村铁使，你俩咋来了？叔，我来找你喝酒去。他找帮手了，要想出去喝酒，就得过我3关。行。第一关，不改变形状，挪动2根筷子，把鸡蛋移出来。这还不简单吗？这样，再这样，移出来了。行啊。第二关，不扒开橘子，看里面有几瓣。这上哪儿猜去啊？石斑。你这个呢12班。哼。你咋知道的啊？叔，这橘子上面的小白垫是给橘子使从你眼里捣味儿，有几个小白垫就有几瓣橘子了。第3关，让泡泡一直飘在空中不落地，你就能出去喝酒了。哎，我知道了。这一关得我爸自己过。It's a beautiful day。你以为我爸能听得懂英语啊？ You mix baking soda with white vinegar， 饮用小苏打和白醋反应时 make carbon dioxide， 生成二氧化碳。Bubbles can float in carbon dioxide。泡泡可以漂浮在二氧化碳中。这么回事啊！在密闭的鱼缸里，用小苏打和白醋反应生成二氧化碳，浓度足够高时，泡泡自身的重力就能和浮力平衡。王炸！媳妇儿，你咋回来了呢？你们仨给我出来！这咋回事？要造反呢？都是我二舅惹的。都是我姐夫推的。媳妇儿，你闭嘴！30秒给我恢复原样。29、28、27、26、25，收拾的还挺干净。妈，爸，你就去我。你去。姐夫，没想到你这么怕媳妇。我怕他，我那是不跟你们见识。这样，哎，来了，媳妇儿。来，接着。
，99到59块9，统统买齐。我这鞋一件才9块9，这算便宜。因为不仅便宜，还能再打折，买2件能打9折呢。我还用了省钱卡，领完券又省了，最后能省263元。这么便宜，那我也去沃尔玛囤点。哎呀，我去沃尔玛了，该谁出了？啊，那你俩玩吧，我不玩了。我也不玩。等会儿，我零钱还没要呢。姐夫，啥钱？对啊，我俩没钱。没钱？什么玩意儿？吓人！那点钱我不要了，玩不玩？别玩。你这是拿来吧。我错了。还有吗？没有了，钱真没有了。哎，妈，我爸衣服里还有。啊，媳妇儿，别打脸。今天必须跟老板提涨薪。完了，什么没说还怎么提涨工资？有了。哎，这涵，刚上班就去厕所摸鱼，给我回来！涨薪第一招肉计，又是便宜。老板，这瓶子你还要吗？要干嘛？卖点钱补贴家用。哦，不要了。就这？哎，等会儿，我净说你不能这么没有人性。那垃圾桶里还有几个，你都拿走吧。谢谢老板。第二个瞒天过海，老板签一下字。谢谢老板。你给我等着，第三招反客为主。最近你抽的烟档次都下降，下班也不见你出去跟员工喝酒滚混，说明你媳妇跟你吵架了，没给你钱。你每个月给我涨5000工资，我到手之后返你2000，我就问你这工资涨还是不涨？这想法不错啊，这涵，你总算聪明一回啊。这样，你要先出去把小李叫进来啊。好。下个月开始，每个月给你涨6000，然后呢，你每个月帮我5000。今天让你们看一下我爸的私房钱是怎么没的。这啥呀？摸珠子游戏玩吧。玩啊！给你讲讲规则啊，一共有3个颜色的珠子，每一个颜色有8颗，我把它们全都倒到袋子里。你从里边掏出来12颗，找出上面任意一个组合是哪个，我就给你多少钱。就345，我给你100啊。对，其他都你给我啊。没错。那不肯定赢啊！试试。来吧，掏12颗是吧？对，不能看啊。老爸已经成功入套了。2个、3个、4个，差俩吧？哎，345，给我100。点这么费吗？给你100，再来一把。12个是吧？对。我3个拿去。3个，哎，6个，10个。345，再给我100。这怎么又345呢？都没钱，我给你拿掉。再给你100。还来吗？再来一个，怎么回事这是？老爸开始迷茫了。8颗啊。3个黄的，4个橙的，1个蓝的。好，继续。345。怎么还是345呢？你自己拿的，我又没作弊。再来吗？我拿钱。哎，345，给我100。怎么还是345呢？这你自己拿的。再来一把。不来了，你自己玩吧，你自己先研究研究行吗？啊，行，自己玩。好，我信了邪了。Tomorrow。哎呦我的妈！还是345。趁老爸睡着，让托尼做个海胆头整整他。爸，干什么玩意儿？我说头是你给我整的，给你弄的。哇，真硬啊！赶紧给我出来，最后原谅爸。爸。爸，哎，别生气了，1块钱是大鸡腿，咱俩去吃。答应去吃鸡腿。
录音都在看他。哎呀，哎呀，又香又脆又好吃，1块钱就能吃到大鸡腿，这算你带我享福了。我能请您喝点饮吗？只想赶紧回家洗头。别跑了，丢不丢人？丢不丢人啊？你那头发掉色儿，浇一脸。哎，你这样，你拿拍子把脸挡住。哎，对了，挡住了。走，跟我走，我掩护你。再往上点，哎，挡住了。哎，快回家吧。用咸菜，假装是冬虫夏草，整老爸。这虫草你姥给你的啊？他说给我补补身体。你个小屁孩，你补啥身体？给我这吧。哎，凭啥呀 ？Later。人体头大，成圆珠状，褶皱清晰，色泽饱满，看得我这是满口生津啊！我看别人的虫草都是干巴的呀，你这咋这么胖？这叫肥美，越大越值钱。你说的那种啊，这种风干后的，这一看就是从西藏直采空运过来的，营养价值啊是普通的3倍。哎呀妈，那是老值钱了吧？黄金多少钱一克？这就多少钱一克？来尝尝，尝尝。哎呀妈，这咋这么咸呢？是啊，咋这是咸的呢？我知道了，它一定是南来海拔4700米的纳木错湖。我问你，它为啥这么咸？你傻？那湖是盐水湖。这么回事啊？哎，差点就吃不了了，太咸了。现在不咸了吧？这玩意儿是正好。这么珍贵的东西啊，要优雅的吃。你看着啊，哎，掏个洞了不是？太香了。咋样啊，爸？好吃吗？这虫草？这玩意儿真好吃，真下饭啊！没事，你俩可劲吃，我这还有呢，多着呢啊，啥色儿都有。找个吉尼斯纪录保持者，假装我的男朋友。我闺蜜男朋友是男模冠军，天天跟我显摆，你得帮我争口气。你放心吧，他们都死肌肉，只有我拼活。介绍一下，这是我男朋友，中国黄金男模陈少辉。光壮有什么用呢？我男朋友吉尼斯世界纪录保持者。我男朋友抱着他练举重。亲爱的，那个我男朋友会飞。没有人说这真这么难，这哪飞得过去？我男朋友能扛着咱俩的俯，我男朋友能单手扛着咱俩的俯卧撑。不是这我真不行，你这不要我命吗？难道我牛都吹出去了？这样，回来喝，保证他俩哭。男朋友可以在单杠上蹬起来，可厉害了。我让我男朋友给你做儿蹲起，妈呀，蹲起我都能做，真的。来一个呀！哎呀，不来了，放我下去！我男朋友立定太远能跳8米，我男朋友卧推能推800米，我男朋友徒手能爬18楼，我男朋友干肉能夹开西瓜。怎么样？哥给你介绍个活儿行吗？行，哥以后有假装模的活，记得叫我。还叫你。我男朋友188，我男朋友上游乐园不用花钱。您好，您已经吃了6个小时了，麻烦结下账，一共消费250元。你这样也不行啊，要不 AA 吧？爸，咱们仨人咋 A 呀？要不 AA， 你俩 AA， 我舔着 B 脸吃。要不这样，抓阄，谁抽到 B 谁脸谈。行。
来，你俩先抽。他肯定写了3个 A。我猜也是。哎，你们还没看呢，怎么就吃了呀？我无所谓。看你。你好，我们要打烊了。2分钟。我们来玩骰子吧，谁小谁买单。OK。6，哈哈，你们来，你们来。45点。108点。买单去吧。哎，爸。没有，不好意思，没事，走厕所了，走。别拽我，这说好了今天我请客的，你这老板娘咋这样啊？你说多钱就完了呗。拽人家怎么？哦，哎，你本次消费1000元。1000块钱嘛，你看，给你钱。老板娘，我消费这些，给我拿瓶酒啊，送瓶酒。送。送您1瓶红酒。老板娘真会做生意。老板娘，你这色儿挺纯呐。啊，行了，就这样。啊，行。你先走啊。哎，您走，您慢走啊。欢迎下次光临啊。哎，你再来啊。慢走啊，哥。